看一看，这是我家的车库，真的是太乱了。正常的情况下，应该是一年有好几次大的清洁，但是今年的上半年，因为一个是特别忙，一个是我觉得我的状态也不太好，也不想做这些事，所以现在整个这个车库就是基本上都堆满了。那我的这个车停进来之后，另一半是满的，每次都得绕着这些障碍物走来走去的，特别的不方便。所以今天趁着这个天气还不错，还没有到完全进入冬天，所以就想把它们都好好的清洁一下，把这些没用的这些包装纸箱啊都清洁掉。现在就准备开始干活了。另外一个呢，就是我前些天去 Costco 买了一个非常给力的工具，就是其实是我一直想买，但是还没有下定决心。刚好这次呢，它打折，是一个非常强烈的这个吸尘器，所以我也很期待。你看这些地面都是灰、树叶呀什么的，这些我现在也很期待它一会儿的这个功能发挥一下。好了，现在我要准备干活了。这个是当年给小女儿买的自行车，但是其实也没怎么骑，我没有那么多时间带她骑，她好像也不是特别感兴趣。后来为了省事儿呢，就把它挂到了这个上边，其实也都挂好久了，但这个应该也处理掉。这个是要么就卖二手，要么就送给有用的朋友，都可以的。还有最上面看车库最上面这边还有一棵非常大的圣诞树，但是去年其实应该有两年到3年了都没有把它拿下来，因为它真的是太大了，放在屋里特别占地方。然后而且这几年的圣诞节我们都是去外面过的，所以家里也没有摆圣诞树，这个也应该清洁的。但是今天可能没有那么多的时间，所以一样一样的来，先把其他最紧要的先都清洁一下。这个是一套新的3个平底锅，3个尺寸，挑了一个最小的给小女儿，她平时有时煎鸡蛋或者做点简单的意大利面呀，都可以用这个。小家伙就特别喜欢这种小号的这种各种锅。这不收拾不知道，一收拾真是吓一跳。这个车库里的东西真的是太多了，有好多就是买了之后根本就没用。比如说这一个就是我夏天准备给后院做好后院之后，一个风车插在后院，但是呢，因为它安装有点复杂，后来又特别忙，就一直都搁置了。到现在这个也都没装上，都冬天了，所以我现在要把它还是收到这个盒子里，因为这个挺好的，因为当时也是打折的时候买的，准备收起来之后，然后明年的夏天再放到后院去。看我囤的这些，又是盐又是其他的东西，真的是太多了。还有一些买了呢，就是一直都没用的。那这些东西呢，我准备有一些东西就把它退了，那没用的话就太浪费了。这个是原来也是买的一种气泡水，带气泡的和甜味的，是有机的，但是没有酒精成分，小朋友们都是可以喝的这种。之前车库没收拾，然后这个路都走不过去，现在收拾，终于把它们都挪开了，拿了一个 filter， 就是这个整个房子的这个空调暖气系统的过滤网，一般3-4个月正常的就要换一下，现在也该换了。这就是我家需要的这个尺寸，它每一家要求的尺寸是不一样的，正好拿一个新的把它放一边，然后我这1-2天把这个新的过滤网给它换上，应该也早就该换了。终于到这个重要的环节了，我的这个强力吸尘器的开箱环节，好期待。现在我要看一看，先把这个纸箱打开，然后再看一下怎么安装。好像它的安装并不复杂，应该还是挺好弄的。现在是我把这个打开，看一下。这里还有这样的，是干什么的？我不太清楚。就是它外边的。在这里。我说的呢，连个说明书都没有。看一下。换下来。这是它的管子。
哦，还有轱辘配件都在这儿。好，现在来把这个4个小轮子的螺丝都拧上。可能我这个螺丝刀有点小一号，大一号就好了。换了这边。好，看好干净啊！以后就要用它了。看一下这个延长线，好，加上这个电源，试一下。就是这个，哇，好方便！刚才试了一下，灰尘、蜘蛛网，还有那些落叶，一下就吸进去了。这个劲儿好大呀！我现在要去吸上面的这些架子，把所有的架子清洁一下，然后有些东西呢，我就把它归位，还有一些东西就清掉，不要了，淘汰掉了。下边是车的雪胎，过段时间就要换雪胎了。加拿大的冬天，像我们这边多伦多这边比较冷，冬天正常的车都是要换雪胎的，防止车打滑。这个雪胎更适应这种冬天寒冷多雪的这种气候。注意闭着嘴上，它的泡沫，哎，轻轻的，就它其实已经碎了，一弄它就会碎，然后轻轻的，哎，好，这些东西都是可降解的，帮我再降一下，好，对吧？先看一下，我刚才不小心去吸那上边，然后把这个袋子，哇，在这里。一下就给吸进去，现在都是灰，关键是把那个袋子一下就给吸进去了。这边现在已经有好多灰尘，我把袋子拿出，因为里边还没有特别脏，把那个袋子给，哇，还要谨慎使用，感觉这个吸尘器就是可以吸世间万物的感觉，超厉害，是我心目中的神器。好了，锁死。看着干净多了，看看现在上边也干净了很多了。好，继续收。呀，看看外面这一大堆东西，要赶快各就各位，看怎么弄。垃圾要都放在一起，有的像这种纸箱要把它拆了，然后绑在一起。等下周是 recycling， 就是回收的，正好是可以收纸箱的，把这些都收了。其他的需要的要拿进去。主要现在看了一下，现在差不多干了有4个小时了。啊，看看我的花儿，然后现在其实还是挺累的了，赶紧结束战斗，要不然一会儿就干不动了。啊，加油加油！看着已经利落多了，虽然不漂亮，但是看着已经整洁多了。啊，赶紧弄！呀，看一下我今天的劳动果实，有这么一大堆纸壳子。我一会儿需要把它们都拆开，压扁，然后再把它们绑在一起。长度也不能太长，这样的话，等下周 recycling 就可以收这些纸壳了。这一大堆，现在要来弄了，啊，还挺有压力的。好久没收了，这是多久没收了？
好了，看一下，这就是刚才那一大堆纸箱、纸壳吧。我现在把它们全都拆开了，分了这样的3份儿，把它们包起来。体积不是很大，然后重量也不是很沉。我一会儿把它们收到一边，看了这几天也没有雨，就放在外边一个不碍事的地方，一会儿放在那个院子里边这个边上，放外边太难看了。这个也是 recycling 的，但是呢，我是怕，哎呀，看我先放了一些零碎的东西在里边，等最后该扔垃圾的时候把它顶在上面，这样就可以多扔一些了，否则的话可能一下子就满了。这边还有一些就很快就收工了。我现在把这些找地方都寄存一下，看了这几天都没有雨，然后我就可以收工啦。真的是太累喽，溜溜的一天呀，看看手套都破了，这又累又饿。好，加油加油，就差最后了。这个是一会儿准备放到骨头汤里边的配菜，这样配着米饭就是一顿有骨头、有肉、有菜、有汤的热乎乎的饭了。看着还不错。有饭有汤有骨头，哈哈，还不错哟。味道应该不错哈。看看玉米怎么样？好吃吗？特甜，今天玉米，尤其那个老一点的，就颜色比较深那个，我一吃，怎么会是？我不是教你要横着啃吗？每次都竖着啃。就是啃玉米也是个技术活。哦，骨头还不错。你不是不吃吗？有了。而且没有那个。